Hello, baby， 你听见了吗？这是小蜜蜂的声音，黄色跟黑色，小蜜蜂。有几只小蜜蜂在这边呢？我们一起数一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我们有6只小蜜蜂，还有更多蜜蜂朋友们。小蜜蜂急急忙忙的要去采蜜哦。拜拜，小蜜蜂，拜拜。